观众大家好，欢迎那么收看呢，是由哇塞呢跟中时体育呢来共同直播的我们世界杯的一个特辑啊。世界杯现在如火如荼进行，相信很多球迷呢也是在晚上，昨天晚上也是在熬夜看球，然后呢现在中午呢来一起啊看我们这一个直播的节目哦。那当然呢，世界杯期间非常多的这些球星大家很关注，但同样的场边运筹帷幄的这个总教练呢也是呢非常多话题的所在啊。在今天我们也特别来啊请到了前中华男足的总教练，那现在也是带领着我们哦，那么台电男足的陈贵仁陈总教练今天来到节目现场，欢迎贵仁教头。然后明庸，各位球迷朋友们大家好。陈总啊，我最近话还好呢，那片圈没有很严重哦。我嘛是有在看，嘛是有在看。这次世界杯真的是到目前为止，请教一下陈总，你给你什么样的一个感觉？我相信，球迷朋友们都看到世界杯那么多的球赛了后，相信大家都只有两个字：爆冷。都是爆冷门。其实包括德国队、阿根廷队、巴西队哦，你看这些强权的国家的球队都打得不是那么如期的好，是对对对，所以说很多的今年看起来就是觉得很多爆冷，所以说相对的其他的国家的足球的实力水准也在提升。对，说阿根廷、巴西是第一场球都是平手，是德国甚至是第一场球是0-1输给了墨西哥，是的，是的。那所以说的确是会不会说真的是因为当然球员还有这个教练赛后都说，其实每个比赛的第一场球特别难踢，没错那陈总，你会不会因为其实说到世界杯，其实前期原本是一个资格赛，其实中华队也有参与，当时就是陈总带领中华队来参与这个资格赛过程。是，当时我们的第一步，就像这样子，好像比较有点点那么辛苦的，就是在整个附加赛有先跟文莱打两个回合。是的，陈总，给我回忆一下说当时第一场球有哪一些困难的地方，所以好像我们第一场球也有点让大家意外。就如同洪兵兄讲的，我们的不管是哪个国家的代表队的第一场球赛，都会觉得好像打的不是那么的随心应手。是，对，那个可能就是取决在像我们主场实力的评估。当然，我们中华队的实力会比文莱好，但是那一场你看，我们是第一场在主场，我们意外的以0-1落败，所以说在这个国际赛的第一场球赛，就如同洪兵讲的，是非常难打的，因为要整合旅外的球员跟本土的球员来结合，因为旅外的球员当然他训练的时候他不可能回到台湾跟本土的球员一起训练嘛，那可能就是前两三天才回来啊，动一下球，感觉一下而已。那所以说在这个结合上那个就是一个重点的，对，所以说我们在主场落败，当然我们相信我们到了客场也把文莱的就是渐入佳境了，就我们把我们希望的目标，我们能够达到世界杯的会内赛，那个就是附加赛的进入到小组赛里面。对，所以后来因为那一场的附加赛主客两回合，让第一回合我们输0-1，第二回合陈总带领出征到了文莱，小弟有幸一起去现场。感谢我们大家赛后啊，真的是我们球员就围着你，你也在里面啊，一起在那边跳这种原住民的舞蹈兄弟，想到那一幕，大家都记得一准。比赛一赢，陈总现场就又掉眼泪了，哇，哎妈呀，那个，也大家就是其实一开始就把陈总逼到哭了，OK 吗？真的很感谢教练团以及当时的球员们的全力以赴、永不放弃的精神，还有最重要就是全国球迷们你们对中华队的信任。是，当时我们输的时候，我们跟各位球迷讲，我们会把胜利带回台湾的，但是我们做到了。所以说，当下赢的那一刹那，很多的朋友说：“你考嘛，对你的考，因为我哭是因为。”我感谢教练团及兄弟们，还有感谢球迷朋友们，我们做到了。是，对对 对，因为那场等于两回合的附加赛，如果没有赢，等于后面中华队，人家在踢世界杯资格赛，我们莫在其中，都没有比赛了。对，那后来其实就等于一年多的时间，其实就是我们包括陆续遭遇到越南然后遭遇到了泰国，然后等等的这些球队呢，主客的比赛，主客场比赛，甚至呢，原本大家就不记得。台湾我们的比赛是不卖票的，免费入场，但是以前不见得有人进来看的。但是呢，这一系列比赛，甚至我们最多有20,000人把它坐满。对，所以后来也促成了说，真的开始卖票了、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啦。对、也谢谢陈总跟所有中华队的球员当时的一个努力对，在这边也谢谢，真的感谢全国的球迷朋友们这样子的相挺以及对中华队的支持以及鼓励啦，我们
共同的写下历史，创造历史，在台湾的足球里面，我们第一次卖门票，而且又是坐满的，是全场的观众，那种感动真的是没有办法用言语能够表达，所以在这边再次感谢各位球迷朋友们，感谢你们。陈总，那像真的这么多观众到现场哦，你作为一个总教练，其实那个情绪一定是非常的一个激动哦。那你在比赛前怎么样去让自己冷静下来，然后在这90分钟你比赛全神贯注在场内的一个指挥，然后可能等到比赛结束才让自己情绪放开，你是怎么做到的呢？就是在休息室的时候，我们那个台北田径场有一个教练的一个休息室嘛。那当球员在休息室在换衣服在讨论的时候。当然，我那时候我会一个人，我会跑到那个独立的一个休息室里面，我去沉淀一下，好自闭这样子。对对对，就是等于是沉思一下，能冷静一下，因为出去的时候那么多的观众挺我们，那当然我的情绪就有球迷朋友们做我的后盾，我们不会怕，所以说我就是在那个独立的房间自己在那边沉思一下，冷静，等一下要怎么样去调度，怎么样去就是思考一些比赛的情境，对对对，是。陈总，我也是注意说，像你现在带球队，不管是之前带国家队，还是说后来现在带台电哦，你到现场都是穿这个衬衫，甚至是有这个西装外套，有时候其实台湾这么热啦，然后有一次我记得在新庄，你是衬衫然后大雨这样子淋哦、喔。为什么你觉得说，其实作为总教练的这一个，有时候大家觉得好像也轻轻松松也 OK 啦吼、喔，你会觉得说要采取这样子的一个路线，哎，没走型男教头乐夫了那个对吧？也不是这么说啦，其实我觉得是你对球场的一个尊重，以及对球对手的一个尊重，以及对自己球队的一个尊重。当然，那这一开始的时候，刚接下台电的总教练的时候，那时候就是衬衫、西装。那当时也受到很多的，一些资深的就说啊，你请啊，你嬉笑，你要听啊。一开始那声音很多，但是渐渐的后来他说，贵呐，单总诶，你请来就对了。对表示对球队规有点我一个尊重。那一开始当然不大，很多人会不习惯嘛，就像你讲。轻轻松松穿个短裤，穿个布鞋，穿个也可以啊，也可以。但是我是觉得，当然这是个人的想法，会觉得说，我就是穿着正式一点，我就是尊重对手，是我尊重球场，我尊重裁判，我尊重我自己的球队，尊重球迷，是对，那是自己小弟的一个自己的一个感想啊。对啊，但现在就是慢慢大家都认同，就像像你安尼台湾的一个卡球安那类似，还有能够走进国际赛、国际化，对啊，对啊。说到这个很帅的总教练哦，德国的这个教头勒夫哦，大家说战术大师，他去丢比赛竟然输哦墨西哥啦吼，重点有刚刚就意外，我卫冕者他去丢比赛啊输又搁无得丢，对，所以说当那个总教练哦，其实是一个说实在的，他的思维哦要很清晰的。当然总教练也有 miss 的时候啊，是啊也是会有出错的时阵啊，但是。第一场球赛，我相信他们压力很大，因为他们是卫冕冠军球队，上一届的冠军球队，所以说他的相对的当总教练麦公上，你呢这中高年伊的心理的压力绝对比球员，包括比助理教练的压力还大。当然我相信他第一场球赛输了，是他回去一定会再检讨，因为他还已经要先抢进去16强再说嘛。所以说他输了这两球，但是我觉得墨西哥他这种打法跟我们。国家队有点类似，是哦。我们虽然想打像德国那样，但是好像也是未来要努力的方向哦。好像墨西哥其实以防守来说，然后打这快速的推进，其实好像目前来说应该是中华队很好的学习的一个方向，没有错。那我们中华队有速度非常快的前锋啊，锋线上啊，包括中场上，我相信我们的后防线如果在不管是后防线啊，反正就是整个11个人的。防守理念如果能够再贯彻，能够再专注，能够再集中精神一点，我相信我们能够打出一波很好的球赛出来。对对对，你像墨西哥那场球对德国净制胜球叫罗扎诺，对哦，他斗兵速度够劲的，对，他马上就开出来了。对，那像中华队来讲，之前陈总带也有浩伟啊，对，还有就是其他的一些也是速度快的球员，招安啊等等的，是哦，其实都是也让中华队其实是有这个快速推进，尤其是咱起码就在里外诶，对，就是个人的技术其实是相当出色，没错，搭配中前场啊，包括里外的博良啦、是浩志豪啦这些中前场。
啊，跟我们的前锋先生哦，恩乐啦，哦，还有那个赵，刚刚提到赵安、浩伟哦，包括之前的柯董，这是以前在那个国家队的常进来国家队的成员里面，对，这些年轻球员都充满着那种速度以及体能。嗯，对。陈总说到一个重点，年轻球员呢，其实罗扎诺才22岁哦，就这一次第一次踢世界杯，踢墨西哥呢，就是竟然是踢倒了德国。那其实对于陈总来说，在国家队好像你除了说你要成绩，你当然很多资深的球员呢，现在可能可以把你缴出好成绩，但是也要注意到这新陈代谢哦。没错。那这一点你觉得怎么样去做到平衡，在作为国家队的教练的角色上面？当然，我提到就是说，我们本土的总教练跟外籍的总教练的有时候思维会不一样，因为本土的总教练他永远都会在这个台湾这个国土上，所以说我们在挑选球员的时候，有时候会顾忌到球员的那个気持ち，哎呀，那想，哎，说，哎，我哪个换掉，还是说，是不是因为这届失败，他而且他对足球的产生的一个失落，或是说失望，所以说我们教练团其实本土的教练团很辛苦，很辛苦，非常的辛苦，还要考虑到整个大环境，是对这些年轻的球员是不是有一些强撑剂，让他能够再继续的为台湾足球尽一份心力，所以说在取决这个方面，啊，每次这个最后的23个名单，我们教练团真的是有时候白哦，我要对暗时拢泡到凌晨啊，都是在讨论这个23个名单要怎么选出来，要怎么样让他能够顺利圆满，而且比如说落选的球员要怎么样去鼓励他们，再给他们一些信心或是怎么样，哦，真的是两难呐，两难呐，所以说当然不能全部的国家队都是资深的球员。也不能国家队全部都是年轻的球员，就是，资深的球员要带领这中青代的球员，这样子慢慢的老鸡带小鸡，这样子一路成长过来，所以这个23名单真的很难选。对，接下来陈总就跟他讲，就是人做头家，有时候要把人家开除。对，没有错，哦，没有错。啊，你是自己讲哦，还是讲助理教练方进仁、方卓立，你敢讲啊？就派黑脸不要我来办。那基本上在最后的决选名单的时候，都是由我总教练会去宣布，但是我们事后的话，还是会跟这些球员一一的跟他们做一些沟通，讲一些激励他们的一些话语啦，或是说，这个就只有23个，但是不是你表现不好，是，但是就是有一些这个考虑上的问题，那我希望你继续能够再为台湾的足球再加油，不要放弃，对，当然，其实台湾足球有在进步当中，但其实还是蛮辛苦的哦。阿林，真的要鼓励这些球员的话，要有什么东西？因为其实本来他们没有职业联赛等等的啦，哦，譬如说，但这几年旅外的机会会不会是一个可能？教练团可以说鼓励他未来继续努力的一个方式呢？是的，因为基本上我们台湾现在目前没有职业联赛，所以说有时候你要给这些球员，要给他信心喊话，要给他鼓励去，有时候你真的有时候有想到你在那想愈想愈多安尼，所以说就是年轻的球员就是他希望，我们也希望说啊，你的表现，你在国际赛你表现了，我相信国外的球团的那个球探也会看见你，是，对，所以说你要努力你才会有结果，但是你不努力完全是没有结果的，对。陈总，那现在就是说之前等于是有兼这个中华男足的总教练，听说一尊压力很大，然后呢，现在就是说，就是先专职在助理台电这个教练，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说，国家队的总教练，跟一般呢，就是俱乐部哦，这 club 或者说这个球队的总教练，工作上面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当然，当那时候带了3年多的国家队的总教练，真的是，可能老早会安尼，真的，不，真正，黄明雄讲的有影，进前在带的时阵，大家朋友看到我，靠呀，你是安怎？怎么一瞬间老了那么多啦？我有吗？没有，我觉得没有啊。对，我每天照镜子还是很帅的。没有，很污啦。那真的是那个压力真的很大。哦，当时啊，你讲带国家队的总教练，当时要面对教练团，面对球员，我说要征召教练团来集训，还要看教练那个助理教练团他的时间上，怎么样去调配，很多的杂事，很多的杂物，但是就是教练团有时候就是要去想很多。你带台电足球队，只要把台电球队带好、想好就好了。那但是带国家队就不一样，很多的一些里里扣扣的琐碎的事情啊。所以说，我觉得真的在这边也要感谢历届来的国家队本土的总教练们，还有外籍的总教练，你们辛苦了，
把这个国家队带到现在，我们看到现在的开花结果，感谢历代的那个国家队的成员们，你们的付出，你们的努力，终于有看到一线生机，谢谢你们。啊，其实当教练哦，应该有时候看球员踢那样，可能自己脚想我自己想要落去安尼哦。陈总，那当然最近刚好有一个很好的机会，说在六月上旬的时候，你到泰国去参加我们这个壮年世界杯哦，在这个我们领队空领队的一个带领之下哦，说去到那边，其实你又恢复到可以用球员的身份出赛，而且当然很特别的体验是，当然这个比赛呢，就是跟目前我们这个国际奥会这个辖下的不一样，也是有国旗的哦。跟陈总可以分享一下说，又可以穿上球鞋哦，我们其实穿金牌围在场边哦，啊，跟我说胸口有这个那中华民国国旗比赛。听现场听国歌就不是这个国旗歌了啦，对对，欸，没有错。感觉怎么样？在这边首先先感谢我们龚老板哦，龚元高先生哦，那这样出钱出力，嘿，让我们这些龙退的一些国脚们哦，不管是学长或学弟，每年一年一度的啊，在世界杯国那个泰国的壮年世界杯能够穿上国旗，唱着国歌，那种感动真的是没有办法用言语可以形容。当下你当你是站在不管是先发阵容或是替补区的阵容的所有的成员们，大家那种感动，那种兴奋啊，哦，一当全国旗，一当唱国歌，那是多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是哦，像我当初在当球员的时候是穿着会徽，穿着国旗歌，那种感觉又不一样的。是哦，所以说特别感谢龚老板那样子，让我们一年一度哦，让我当总教练的身份转回球员。是非常非常的幸福的，那种当球员的那种感觉是非常的好的。对，你看像这个世界杯这一次，巴拿马是第一次打进去哦，他们那个队长赛前听国歌就在掉眼泪了哦，因为他们第一，但是他们不管怎么样，总是他们自己的这个国歌哦，就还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哦，是一种荣耀。是，你真的背着国旗，我有时候发到那个球衣的时候，我都一直看哦。回家裱起来了，真的要裱起来。就我要跟老板说，这件衣服要送给我，我要把它裱框起来，真的是不容易啊！穿着国旗的球衣代表台湾，唱着国歌代表台湾，就像洪明兄讲的，但每一个我相信先发的球员，包括替补的球员，坐在板凳席那边唱着国歌，都是内心都是会澎湃、汹涌的。那这个所谓壮年世界杯，它年龄上面是？有什么样的一个限制啊？你在规划吗？来谈没有没有，他有年龄的限制，有38岁到44岁，这个卡。所以你刚满38岁啊？对，我没有啦，我50了，我38岁的可以有3个球员。OK， 44岁到50岁的可以有4个球员，50岁以上的可以3个球员，但是50岁的球员呢，可以上下没有关系，但是38岁的球员如果下来就不能上场去了，44岁的球员也是下来就不能上去，只有50岁有这个特权。你上去还可以下去也可以上去，哦，啊，这样子蛮有趣的。你说教练换人也要想清楚哦。哦，所以说我都在这边也要那个特别的，那个感佩我们那个钟总教练，钟建勇总教练，他当一个总教练，他要年龄上他要去思考这个什么时候要排谁啊，换谁哦，这个比当那个国家队的总教练还难，不能重新上都换错了啊。对，不行，他一定要照那个比例哈，他的人员的比例要去下去。对对对，所以说那个我们钟建武总教练也不简单，听说有遇到很多也是别的国家的这种前国脚，哦，尤其是英超退下来，还有英甲退下来，哦，你刚刚去那个游泳池，那台超哎，不能高气，但是那个身材就是差人家一截。那个对不起，那个英超的球员在游泳池的时候，在做恢复训练的时候都是这样。虎背熊腰，有六块肌，嘿，对，还有那种 muscle。那我们有时候要去在游泳池做伸展，就看到他们，我们都好像那毛巾围起来，都围起来，都拍摄垮。我那种人家真的是保持得很好，包括伊朗队，你看有时候五六十岁那种球员，保持的状况呢，还是蛮常跑啊。对啊，那种感觉是真的很好。那不像那个都是有时候都是一些中甲球中那个英超英甲的球星退下来，对啊。我跟你讲，肌肉没有比人家大，好像我们成绩还不错，还不错。但是至少我们唱国歌也比人家大声啊。哦，因为人家没有，人家平常可能唱的，对啊，唱习惯了，我唱没有那个感觉，对啊，100多场了，对，特别不一样。对，是的。那陈总，你在世界杯哈这一次32队里面，你最喜欢的、最支持的球队是哪一队？
我其实没有特定的啦，其实我在看球赛，其实可能跟一些球迷看的是不一样的。嗯、我是在看总教练他的调度的 timing、嗯。我说什么时候该换谁啊？他说，哎、欸，是不是我们想的跟我们？我以为你支持意大利队。啊，你我都支持啦。球员时代不是马也有马尾辫，但是他没有进入32强，我就觉得很难过。对，因为我的之前那个偶像哦，当球员的时候也是留着一个长头发，就是我的偶像是巴吉欧。陈总听说球员时代也是有这个跟巴吉欧留一样的发型，所以我今天特地挂这个巴吉欧带的这个队长袖标呢，谢谢，因为要跟陈总同台。好，谢谢龙斌兄的捧场，感谢啊。教练来看哈，当然，前面冷门频传呐，是的。你看，哎、欸，谁是你觉得还是目前为止你觉得像靠有机会来铁冠军呢？我觉得西班牙跟比利时还不错，因为西班牙，我觉得他有他虽然整体上他哎，他没有那个球车啦，嘿嘿是啦，但是他整体上我觉得他多了一个什么？我觉得运气。嗯哼。各位球迷可以拭目以待。你说一颗星台进去咧？我忘记了、但是我觉得他有那个运气、嗯，很神秘的一个运气在。因为当然西班牙在、第二场球获胜，其实是对方后卫解围球，结果打在了这个前锋 Diego Costa 脚上多力，而且马姆奇乌龙球、哦，因为这是那个等于是最后是 Diego Costa 碰进去的啦哦。例如刚刚讲，当然西班牙过去几届，即使他非常好的时候，好像前面都欠缺一个那种。大架呀，你好像这种中锋型的吼，因为像戴玉碧啊，其实也是属于比较控球卡比亚的吼。那他这一次有这个，其实巴西规划的吼、嗯，你觉得说这一次的西班牙会不会有他在前面做几年哇，跟他调啊那样，让整个球队变得更有说不一样的竞争力呢？没有错，没有错，就是如同洪明讲的，他现在缺少一个高强度的前锋，你嘛有一个高一个。高大的前锋，其实他就是像怎么讲，他可以当一个墙，来制造一个，让队友有空间，让一端你的就是只要站在那个对的时间、对的地点，他就可以进球。他就负责一个墙就好了，他就负责做球给旁边的队友，让他能够在那个临门一脚，他就负责临门一脚的那个机会的把握就好了。对。主办单位提醒我，就是说我都忘记跟大家讲，其实今天大家在这个我们粉丝团下面留言的话呢，其实是最后呢，我们会为大家准备这个小球，是由陈总亲自来给大家签名所以请大家踊跃的这个留言呢。然后你有什么问题呢，也想要请教这个陈总关于不管他带队还是他的。我不知道私生活的，或者兴趣还是什么 OK， 所以还是怎么保养的哈，或者球技各方面的话，哎，好，那个就有人在问教练怎么保养，哎，教练怎么保养的？也没有说特别的保养、啊，就是我每天就是跟着这些年轻的兄弟，每天都是那个在一起，都会觉得比较年轻了、啊，对、啊，但是也是、自己也是会要求一下，对呀、啊，对呀、啊。我要问一下，你去这个壮年世界杯哦、你是可以任意换的那个组，对不？是的。你啊，有被换下来吗？基本上因为我们都是遵从总教练的调度、因为总教练这个问题不方便由你回答，对，这个因为我是球员啊，因为总教练有总教练的思维、他的思维也会一定跟我们球员不一样、但是我们一切都是遵照总教练的指示，就听起来应该是可能有下来喝一下水，但是那个其实陈总说其实他我想要继续踢的，结果总教练叫他下来喝水，这样子可能是这样的，所以遵从总教练、没错，一切的那个指示都以总教练为主，就是那还有说，陈总，你平常会真的就是说，比如说跑步维持那个，因为其实这些爪队伍，其实你也会自己下去带哈、这个方面怎么样去维持？有啊，说到这个，我们刚刚提到就是我们六月初去打这个世界杯吧，花多久去？我从三月我从三月就开始饮食啊控制啊，每天做核心啊基本上球队在练习的时候，我会跟着球队一起动一下，因为要保持体能嘛。对啊，因为出去那个真的。重耶，好硬哦！所以说自己你没有保持的话，你去那边踢球，因为我们是算好胜心也很强的一个球员嘛。是，然后输人不输丁，输人的拍看兵，当然都有要求自己。对啊，听说就是以球员身份出去，听说年底你还有一个新兴运动，你马上被做过卡呢。哦，那个是那个世界杯的那个，就是足球高尔夫的哦，对，就是目前还在时间上还在，真的是去高球场踢足球，没有错，没有错。然后也是什么看几脚进洞这样子吗、那个我第一次参加的时候，我也不是很老很老，但是就是跟高尔夫球一样，它只是我们的脚就是高尔夫球的球杆一样，但是它有。三杆洞、四杆洞、五杆洞，还有我们就是变成几角洞嘛，沙卡，
四卡五卡，但是那个很好玩啊。那个如果你的肌力也是要练的、啊，你要大卡、啊，爱准啊，爱准啊，都爱准啊。我就看那个第一次参加的时候，那个日本的选手，动在旁边的差不多三步啊。哦、他一直瞄，一直看，一直看。有看草文哦、喔欸。有啊，也有趴在地上那边看的。我就觉得，我第一次参加，我跟那个俊明总教练哦去参加、哦，第一次参加，我们站在旁边说，啊靠，要顶奶哥哥底下秀马库。哎、欸，真的，那个是、欸、日本的第一名的选手、哦啊，所以我们在旁边也学习到很多。嗯、真，但是真的很好玩。欸、相信如果有这个爱好。哎，足球高尔夫的朋友也可以加入这个团队。重点，你有在拍高尔夫球吗？有在。是哦，所以讲有这种开球的用的杆。对。哦，啊，那卡球其实拍等的爱用多于拍脚背。脚背、哦、一定要用脚背。你用内射的话，除非是三杆洞，你要先准。但是如果是五杆洞那么长的距离，你的脚背的那个击球点如果不够远的话。你就浪费一杆了，浪费一脚。所以像那个推杆是不是就有点像我们平常要用内侧的帆船？没错、哦，所以上国立嘛，你跟我怎样、啊哦？没错，那你可以加入了。我用吹弓哎。对，那个推杆就要要推进洞的时候就要用内侧，哎、哦，但是不是我们想象那么简单、啊，真的，它还是有那个高低起伏。是，对。啊，外侧就用不到，外侧我觉得外侧很帅、欸，也是会。比如说是右勾腿的洞，你可能要那个外侧岔塞，那个球这样子。了解。所以说，如果你是左右脚平均的球员，会比较占优势。哦，了解。哎、欸，你的左右脚平均的话，你就可以、嗯、可以那个。哎、欸，有问题了。那个教练应该有知道昨天那个巴西比赛，然后那个应该说这前一场比赛，巴西的比赛，其实内马尔有蛮多的动作跟一些肢体语言，还甚至于去跟裁判吵架。嗯、教练，你怎么看待这个事情？你 会觉得，球员卡是说话磨平那怎样？其实、每一个球星，每一个球星有他的一个特性、啊啊。当然，可能我相信内马尔在这段要参加世界杯之前这一段，又包括他又受伤，是阿伯西安诺比赛料理啊好嘿嘿，为什么？他可能也就是。如同就是我刚刚讲的，我们迎回来的时候，那时候的感动，他可能就是他内心有很多的压力，很多的愤怒，很多的不平，或是怎么样，他在那一场球赛，他完全释发出来。当然，你在球场上有，其实我们回归来就是我们在比赛还是要尊重裁判的、啊，是没有错。但是有时候一些比较动作大的肢体语言或是怎么样，我是觉得。这个每个球员的特性不一样，这也不能说对或错了。但是原则上就是你在比赛，就是裁判吹了就是吹了。是，当然现在有的不也不也，我觉得真的是很棒，不会说常常有时候啊，比赛完了。陈总，不好意思啊，那个球误判的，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有时候常常讲说啊。比赛的料，你的不好意思闹哈哦。那当然，我这个 VAR 的话，我觉得非常好，保障强队。当下又不用更解误判、嗯。当然，有时候现在国际足联在做一个改变。以前我们在教练讲席，那个裁判来讲，我们常常讲说啊，裁判弄啊弄啊弄，他们就可以讲说，国际足联说足球误判也是一个比赛的环节、哦。但是我现在觉得 VAR 出来的话，我觉得真的国际足联也在改变了，也要保障一些误判。当然。裁判只有两个眼睛、啊、也是会的，而且裁判不能看重播啊！是啊，只是眼花那边弄。对对、啊，所以说我觉得今年的世界杯的这 VAR 真的是很棒。嗯嗯嗯，对，了解。哎、欸，重点当然为了要用这个 VAR 的话，势必就是说大家爱停落来哦。你会不觉得说啊，我卡球东西一直太闹安呢？哦，你会觉得说这个牺牲值得吗？嗯，我觉得我个人觉得是值得啦，因为你也看有时候你看5分5分的球队。一个误判，因为裁判一个误判而导致球队输球。你看，这样对整个为这个球队是尽心尽力的，不管是工作人员默默或是现场的球员，对他们情而已堪。有啊，对不对？嗯，对。那当然呢，在我们今天呢。也是让很多的这个球迷呢一直在等待的。如果我们不让陈总签名送这个球的话，真的是大家情何以堪。所以呢，赶快。但是要先请陈总讲一下为什么今天会来台北。哦，对啊，要预告一下了。好，在这边也跟各位亲爱的球迷朋友们预告一下，我们今天晚上八点钟，在我们台北田径场有我们的高铁之战，就是我们的台电与大同的那个比赛啊，希望各位球迷朋友们啊能够到现场为我们两队的球员们。
加油打气！对，感谢你们，谢谢。虽然说同一时间有世界杯的比赛哈，不过因为现在真的很方便，那你也在现场跨台电对大同啊，你旁边手机还有手机可以用，对手机的那个哦，啊，这个笔要接比较哦，还好有接起来，因为你有在打垒球。对，所以真的是哎，大家可以你在太平洋场啊，看台电大同，然后你手机上面来看这个世界杯，同步来跨，是的，是的，应该也是相当过瘾的哈。就像我其实前几天去看这个陈昌元的这个纪录片，其实要进场，其实人家说日本队已经进球了，你赶快手机已经贴出来，哇，真的怎么可能？开赛三分钟就有这个、啊，谢谢。好，大家这个签名球我们也会哈、从今天留言的球迷当中特别抽出来、送给大家、那也希望呢，陈总今天晚上呢，您带领的台电队能够有好的表现，谢谢。那也感谢大家今天收看我们的这一个哇塞，跟中时体育为大家送上的这个直播，再次谢谢陈总，谢谢洪明兄，谢谢，拜拜。拜拜。